所以扇的这样还是少一点点嘴巴笑。哎，对，大家闺秀那种感觉，找找。别坐那儿，那热，来这儿，来这儿，咱们这儿。戴你的帽子。走到那边去，你好好的啊。公园东门。口外。
对，扇子这样还是长一点点嘴巴像，哎，对，大家闺秀的那种感觉，照照。害羞一点像啊。有对象没？有。有没有？有啊。你找找，你。
I just realized we're gonna be on the train for like fucking 4 hours sweaty like this.我不牛。这你也觉得要。
套。笑死。从那边特别有门。那这可不小无聊，不要看。这个公共是龙桥开始建的，你还知道？后宫是朱元璋批注移到这个来的。朱元璋进的是南京。对呀，是移到这里的，移到北京来的。是吧？是的呀。之后清。第四次。后是谁？我记得是不要做。
们。好，美女来这，来这，往这边走一点。哎，看我还挺直吗？往后退一点。往场那里从这里绕回去，我不再绕回去，对，绕回去。一回是吧？没事。你住的时候没有感觉不适的吗？他也觉得我我就说在家那边是那边是中山公园是后吗？还有太庙。
付了，又2万多付了，今天能到3万块啊！他不发了吧？好吧，像新疆那个象泥。别坐那儿，那热，来这儿，来这儿凉快点。上屁股啊！来这里，来这儿凉快的地儿来。找阴凉地儿来坐。你的头歪的摆着，看到不得？跟我俩说2辆车，我就叫他多拉点，再拉这个20。But before 1600 it was这上面有一个这个。你还要买什么东西呢？